怎么咬不动呀？我想吃糖果。重新选一个。No no no yes， 是一个摇摇鸡糖果。蓝色。黄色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再选一次。No no yes。哇塞，这是什么呀？铅笔泡泡糖。粉笔泡泡糖。Hello， 今天我们来吃这些小糖果。先吃这个小黄鸭。Hello， 今天我们来吃糯米纸，尝尝是什么味道的。这么多财神爷，先尝一口。有点像那个大白兔奶糖的味道。满满的奶香味儿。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哇，是一个大鳄鱼，打开把它吃掉。里边有一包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。
是个小磁悬课堂。